都是过敏性鼻炎。哦，都是啊。对，他症状就是鼻子痒厉害，现在也有一点咳嗽，晚上睡觉的时候。哦，来，姑娘把手放这儿，这样。几岁了？5岁。幼儿园大班的还是中班的呀？大班。大班的哈。平时喜欢吃什么东西呀？肉卷馍和那个红烧肉，还有那个小丸子和米。挺好，挺好，我都爱吃，但是咱们得控制，你知道吗？老师给的肉要吃，老师给的菜也不能剩下，懂了吗？然后还有一个，姑娘得多喝水，老师给水喝的时候咱们要喝，老师没给水喝，咱们主动去要点水喝，咱们只要多喝点水，咱们就不容易病了。姑娘大便怎么样？就是说大便不好的，刚去大便的特别干，特别干。对，他腺样体也大。没事儿，吃我的药，好不好？嗯。吃药，要不然你们再控制饮食，咱们慢慢就把这问题解决掉了。